才刚刚新开幕的富茶堂深受当地民众喜爱，因为这里过去是林务局副理站，闲置了快33年。过年快到了，以国产材台湾云杉打造美轮美奂的富茶堂咖啡馆，农历期间也照常开放展售手工艺品以及农特产品，也让花东纵谷多了一处旅人游憩的好去处。才刚刚新开幕的富茶堂吸引不少当地民众的喜爱，因为这里过去是林务局副理站，也闲置了33年了。目前过年也快到了，总干事表示，以国产材台湾云杉装潢为美轮美奂的富茶堂咖啡馆，农历新年期间照常开放展售国产材首创工艺品、农特产品等等，也让花东纵谷多一处游人休憩的好去处。我们的保育环境教育里面不遗余力，那我们富里农会经营的核心理念也是与大自然和谐共存，所以我们富里农会会继续的带领我们所有的团队，让我们富里乡能够更发光发热，让我们的农产品能够卖得更好。然后今天谢谢大家来参加，也希望大家将来这个场馆开幕之后呢，大家常来走走，常来看看，我们也不定期的会办理我们的小农市集，在这里欢迎大家。农会总干事说，富茶堂主题是里山之旅，原本富里工作站主任宿舍也彩绘成里山动物列车教室，有台湾黑熊、白鼻星、石虎、石蟹獴等可爱的里山动物与友善土地的农民共存，未来周末会安排举办农民市集，国产材首创体验，成为在地推动里山产业生态圈的中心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